这壳有点大。一个是珍珠的，一个是珍珠奶盖。这个应该是珍珠的。吸一口，全部都是料。这个粉蛋真的太滑了。
这里面的奶黄跟芋泥超级细腻，意犹未尽。如果可以做大个一点就好了，有点小杯。焦糖布丁的。那我今天吃完了，拜拜。